他的少女心的点跟我真的很不一样，就他觉得最有少女心的一场戏是，就是他趴在我床边，然后我们俩对视那一眼，然后他觉得那场戏最有少女心，然后我就 get 不到，我就老跟他说，我觉得天台那场戏最有少女心，两个人闹别扭，然后有一点情窦初开的那种感觉，那场戏很戳我。然后他呢，还有一点那个广东话口音，有的时候就很好笑，那什么剪什么剪鼻毛啊，那种，还有什么？我俩包饺子的戏，你在包什么饺啊？饺子啊？他说包什么饺子？包香港饺啊。